我们的微生物线路室，这两个房间是一个独立的空调系统，这两个传递窗是物料进出的通道，人员通道从我们单独的进去。 里面有一台微粒检测仪，主要用于测我们的微粒项目。微生物线路室里有一台洁净工作台、微生物线路仪和振荡器。这个房间主要用于测初始污染菌和类毒素项目。无菌室里有一台洁净工作台和集菌仪，主要用于测无菌项目。